因为您，所以我们在一起实况的次数209，观看时数85万，建立的剪辑3402，最高同时在线观看数7200。哎，希望明年可以破纪录啦！希望明年这个所有全部都能破纪录，好不好？各位，希望明年破纪录，明年破纪录一下。可是我觉得最后面那个比较难一点啊，那个同时在线的观看观众数，这个可能会比较难一点，要破那个7200。我们今年有没有办法，就是一次线上观看人数破万？勤劳一点就有了。不是啊，那个最高的观看人数那个有点难啊，那个有点难，这个有点难，这个。